是吧？你才会来，兵荒马乱，你总得死在外边。这多少啊？你数吧。 二赖子，哎，飞哥，回来了，哎，明天你不用来了啊，这几个月就靠二赖子帮点忙，不敢多接活。那马怎么看着瘦了？ 明儿早点起来干活。天将，哎，你怎么才回来？我都替你干了3个多月了，外边太乱，想回回不来吗？你看这是，黑的像爪子，才没这俩，老东西。哎，你收新买的女人，见了吗？ 看这喜字儿了，叫橘子，长得那叫好看啊！你，哎，花大价钱了。你说这老东西，你头俩婶子怎么死的？还不都叫他折腾死的，也没留下一儿半女，活该啊！叶立涛。 叫你婶儿下来。婶子，我叔叫你下去。 啥时辰了，好么子亲娘嘞！
早该下了。老子花钱不能买个白吃饭。等等，老杨总，哎，这个是前天老刘家机动车用的啊。哎，来两匹枣黑，五匹金黄啊。啊，木不了。二两金七两。嗯。哎，老杨婆，哎，你这一大摊子，不添个帮手？天人天开小，有天晴就行了。哎，天晴小四十的人了，也该给他娶个女人了。他吃了我三十多年了，再添一个呀？添个帮手吧，过两年再说吧。花不了你多少钱。天晴还不跟你亲儿子一样？儿子？这屁话，他身上有我的血。他爹娘死后，不是我看在邻居的份上收养了他，他都活不到今天。嗯，我儿子能这么没灵性？花了我饶不了你。姐啊，山药要拌匀，省点用。花钱了，得听老子的。买来牲口，要欺要打，随老子高兴。你算个什么？一样。哎。嗯。这猪他妈。爸爸，生了儿子，我给你当牛做马。不听话，我抽死你！Thank you.
啊！七天。哎。干什么呢？快点！来了。太阳都多够了。哎，来了，来了，快点。学会偷懒了，叫都叫不动了。哎，这鸡皮布费工不少，多要些工钱。哎，得学着讨价，别敢赔本买卖。哎，租点借便宜的啊。嗯，别挣的不多，花的不少。我先生口气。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啊，婶子。嗯。你脸怎么了？自家不长眼，跌了一跤。你叔他在家杀猪呢。八月十五了，祭月亮。婶子，你胳膊上也有伤。这家跌的，让人笑话了。走，回去吧。看你瘦的。这下能有肉吃了。你听听，你出再苦大的命。你可舒坦了吧？我回来了。便宜你。谁？谁呀？是我。是天青吗？是我。牲口喂了。喂了。
婶子病了吗？没什么，心口疼，二吃的不合适。别是急症吧？我到黄塘找李大仙看看，小心耽误了。不忙不忙，这阵子踏实了。我去睡了。睡吧。刚才什么东西响？吓人一跳。黑灯瞎火的，谁知道呢？
婶子，怎么了？天青，我把花仙撂给你，你说他迟早杀了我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就让老东西杀了我吧，你别拦他，我也不指望活了。我叔他脾气不好，他可算个人，你叔他可算个人。天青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老东西他有病，他不行了，他就往死里折腾我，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我受不了了。一路上没饿着，一天三顿，夜里还添回草。怕是脚长沙呀。老张家染翠绿，崔掌柜是桃红，故意送来的。哎，烧水少费柴吧。知道了，回去吧。天青，你踏实睡。宝贝牲口病了，老东西今晚回不来了。婶子，早上喊我起，赶早把布染了，我睡得死。你什么时候睡过整觉？老东西不在了，你还怕什么？你就是个木头。天青，你怕什么？我怕什么？不怕，你关什么门呢？你也是个五尺高的汉子。
吃了你。我叔他。别提他，让老东西死去。看见了人。你偷看的时候，怎么不怕人呢？那你二回，怎么不把洞堵上呢？天晴，身子真好，身子，给你留着。怎么样？有了，真的，是儿是女啊？是儿子吧？这就看你的福气啊！祖宗，祖宗保佑，保佑生儿子，为我杨家传宗接代，香火不断呐、啊！祖宗，大仙，积德行善呐、啊，我忘不了大仙的大恩大德。大仙，生了儿子，我登门候谢。激动，激动。天青，你真的有了？有了。看把老东西美的，他还当是他的呢。天青，我掐算过了，这是你的。激动。吃好。睡好了，给咱养个胖儿子。我走了，别让老东西撞见。金山，金山，你一个大酒壶，一个带饭大酒壶。金山，你到底是金金了？我的儿人，送死儿人，儿人，儿人。天字辈的没剩下几个好字眼的，先想一个吧。放屁！这是祖宗传下来的，你比祖宗的学问还大。杨家就这一个后人，取上歪字，咱杨家的风水就完了。杨天白，杨天青，青白，哦，清清白白，这是天字辈里最好的两个字了。哎，好玩，过些日子天白能玩这个了。干活轻点啊！哎，把你婶跟天白多睡一会儿。啊。
我的亲女人，哎，亲女人，那天我以为我要死了，再见不到你了。我的亲女人，轻点，轻点，轻点。看看，像你不？我啥样？看他就知道了。天晴，这是你的儿。哎呦呦呀！真就吃不了、啊，吃不了，傻子，想吃？不疼。想吃你吃去。你该下去了。东西回来可不得了，老娃娃蛋一半时回不来。你就不怕他那斧子砍翻了你？还不知谁砍谁呢。你人后充什么牛胆子？一个鬼！也好，迟早的事儿，咱三个够他看一气儿了。说，说，说，呜呜。说，说，你怎么了？说，说，说，死是死不了，下身是不能动了，不中用了。
怎么老是不笑啊？该笑就笑了，看你急的。好好好，抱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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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铃儿铃儿唱啷啷，一步走到王家庄，王家庄上一壶狗呀，把咱要的是没处走。没处走呀，咱回家。回家吹咱的小喇叭呀，铃儿铃儿铃儿唱啷啷，一步走到了王家庄。知道，咱们就看。吉道，你跟儿子睡踏实了。要是活够了，说话，好办。
全家都烧死，老不死的没那么容易。对，没那么容易。我可不想绝你的好日子，大口喘你的气，死鬼！从今往后，我和天青好好的伺候你，让你精精神神的看我们的好日子。听清了，呸！亲啊，今儿太阳好啊！哎，金山，你可真有福气啊！天青比正经儿子还孝敬呢。祖宗，睁眼看看吧，杨家的亲人，你们都睁眼看看这两个畜生啊！祖宗啊！
我这心里啊，老是在犯嘀咕。咱偏白都这么大了，也不会叫个人，该不是个哑巴吧？别胡说。咱孩子开口晚，该叫的时候就叫了。天白，天白，叫爹。他真的叫了你，你可答应？自己的骨肉终归是自己的，等天白长大了就好了。我可有一阵子没来身上了，这次要是再怀上，那就糟了。爹了，谁是你爹啊？这是你娘，娘，这是你哥，哥，哎，嘿嘿嘿，我是你爹，爹，哎，哈哈，我的儿哎，叫得好啊，乖儿子，记住了啊，以后就这么叫。你别往心里去，天白还小。他不懂事，等他长大了，再一五一十的都说给他听。
也不知怎么了，这回身上来的这么迟，吓死了，得想个法子。给，房事钱外用，保你不生。能行。尼姑庵的老尼姑说了，用十遍准行。菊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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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。天白三岁生日，大吉大喜。二爷我没多的话，天白长命百岁，给咱杨家传宗接代。来，大家干！吉田大哥有个好儿子，天青有个好兄弟，好福气啊！喝，喝，喝！来，天青来。天白兄弟说几句吉利话，都说。婶儿给侄儿倒酒了。天青，你婶子的酒可好喝。好喝。天青，跟你兄弟说两句，说你说两句。天白。我的好兄弟，吃醉了。喝多了，喝多了。哎，喝多了，喝多了，喝多了。天晴，怕是自己想要儿子了吧？啊，别着急，改名啊，让你叔养养羊，多花点钱，给你娶个比你婶子更漂亮的媳妇，哎，不就行了吗？啊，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不错。辣椒面儿，用醋。醋能行？能行。你没看老人都用醋治病呢。
天带着天白一块儿走吧。要不咱就岔开了过日子，让他们骂你。这骂也罢了，让人知道就怕活不成了。你这也不成那也不成，你倒想个法子。什么东西？砒霜。哪儿弄的？你拿这干什么？记得，可得想开点儿。我就是想不开，就是想不开。给我知道。婷婷，我告诉你，我不吃，他就吃。谁吃？还能有谁？怎么说？他也算是我叔啊。他是你叔，我是你什么人？啊？我是你什么人？你说呀，你说呀，我是你什么人？你说呀。回家吹咱的小喇叭呀。你身子下身都烂了，哎呀，你那谭叔有这么大的本事啊！先吃几副药，不过话说白了，人是废了，往后也不能再生养了、啊。哎，也好，倒省心。头里走，我天黑再下山，怕人看见。菊豆，可别想不开啊！白儿哎，儿子，又去染你那花花草啊！啊！
来，爹帮你染，你给染大红的。你到底干了？我干什么了？我心里头明白着呢。你胡说些什么鬼话？我刚进院的时候，那个东西就在池子里泡着呢。别瞒我，你干不如我干。你个妇道人家，不怕日后遭报应？你就冤枉我吧，我好赖里外都不是人了。药瓶呢？小瓶瓶呢？扔了？扔哪儿了？你扔哪儿了？在这儿呢，怎么了？还留着，留着吧，你就留着吧。咱俩人的事儿，你逞什么能耐？你逞什么能耐？你说。真够孝顺的，那个东西他不该死啊！你有什么舍不得？你就那么甘心情愿的当你那个哥？好侄子，孝顺侄子，好侄子！你也打我。老东西还在那躺着呢，你把他叫起来一块打，你打你打，我也不想活了。照祖上的老规矩，咱杨家天字辈儿往后就是杨天白一脉单传，杨天清是万人，不算数。照祖宗的老规矩，明儿个金山兄弟出殡，菊豆和天清要拦路挡棺，一时孝心。村里对他们两人本来就有些风言风语。明儿个咱们杨家老少爷们都在，孝顺不孝顺，是黑是白就都看清楚了。按祖上的老规矩，金山死后，菊豆不准改嫁，进妇道保贞洁。出完了病，杨天清要搬出染坊大院，夜里睡到老王家。不然
孤男寡女的，虽说是侄儿和婶子，可在杨家世世代代清清白白，总不能让人说了闲话吧。长官的去了没有？天机和巨斗前面等着呢。啊，照老规矩，得等七七四十九回，记住了，千万错不得。你买了点东西，揣在怀里好几天了，没空给你。哎呦，这是给天白的，你自己给他吧。还是你给他吧，小崽子他不理我。你看看，
不红，还是那么好看。天白，你哥给你买的新毛笔。婶儿，我回去了。天白，看天白，我到史家营去一趟。上回赶集看见你六叔喊我去呢。下回不能来这儿了，老来一个地方，怕人撞见。天越来越凉了。还能去哪儿？你该走了。一个寡妇家，怕人家说。自打老东西死了以后，咱怕人家说闲话。你都在外边住了七八年了，成天东躲西藏。天青，咱还是带着天白离开这儿吧，走得远远的。又起走的事了，日子都熬过来了，再说家里这一摊子还指望天白呢。那我就把化名说给他。疯了，说给他是要他死。你不说给他，他成天冲着咱俩杀声杀气的，那是要逼死你和我呢。起初我当是狍子跟狐狸，戏开始俩人，下面又看不清楚，压在上头的你们猜是谁？谁呀？是谁呀？是天白他娘。天白他娘，寡妇他娘，就那寡妇。他怎么压着他来？就像在水里头熬衣裳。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就在后。婶儿啊，婶儿啊，孩子！哦，天白，你手怎么了？流血了，我看看。来，看这血流的，我给你做做。来，我给你做做。狐狮子，你个狐狮子，你个狐狮子，杨天白，你听。
姓亲了，那他都是你亲爹。我今天把话给你挑明了，你是杨天庆的儿，杨天庆是你亲爹。陈子，端上来了，吃饭吧。倩白呢？出去往后，这日子越来越难过了。一天天老了，真想着和你再做回夫妻。要做，就挑个地方吧。
天青。